各位朋友好，我是陈君伟。那最近这一段时间，我看到网上已经开始有很多人说，中国已经允许就是让普通老百姓有权利就可以上街去摆摊了，是吧？那么这个至少对一些大部分人吧，现在目前这个中国处在这样的一个历史的关口，就是正在全球现在正在孤立中国，而大量的企业撤走，大量的中国人失业，那面临的生存危机，当下的一个无奈之举，也是一个未来当然正常的社会当然是可以允许经商的。我就说共产党为什么要做出这个让步的大背景吧，是吧？总不能活活的饿死了以后就会闹事。中国人的话，平时没有很少有人能够为了正义、为了未来、为了理想、为了尊严去战斗。但是中国的纵观中国，就是从大一统以后的2000多年来，老百姓都是因为吃不起饭，要饿死人了，这个时候的话就会闹事。所以目前中国其实就中共的执政党当前所处的处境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他必须要老百姓让他活命，让他尽量不要闹事。这个关口所以开放了。那我先谈一下，就是其实很多人对这个中国中共为什么要 hold 住这个，以前为什么要有城管那边莫名其妙去打人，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样一回事很多人并不太了解中共为什么需要养一帮城管很多人还整天在网上说为什么城管莫名其妙整天动不动要去打人，为什么要制造这个矛盾？其实大家并不了解它内在运行的机制，其实非常之简单。共产党它存在的最大的可能性，它其实实行的是国家恐怖主义，它必须要老百姓让它处在极度恐慌之中，它需要靠不停的运动。你看看中国的，从那个共产党从一开始，从建党开始，一直到现在目前，基本上是完全靠运动。我大概给大家看看，就是中共从建党到现在目前建国以后，就是49年建国以后到至今，有多少的运动啊？从开始早期的建党尚未统一中国的时候，那个时候从1930年打 AB 团，然后33年的反罗明路线，大家可以在推特维基百科里面看一下就知道了。延安整风运动就是制造这一天到晚的那年轻人抱着理想过去就一天到晚就开始斗，就是要把你变成奴隶，让你开始的话变成一个恐怖组织的一个帮凶，因为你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出路，没有出逃的可能，然后的话让内部很恐惧，最终就所有人都在老毛一个人统治之下，然后变成他手中的一个小棋子同时你还要帮助他出去咬别人镇压反革命是吧？还有镇压反革命49以后就建党以后，那还有一些国民党那些遗留下来的一些军，他要再整肃一下，让大家就是再也没有任何的反对意见然后三反五反了是吧？胡风反革命了，然后生产资料1953年生产资料所有制的社会主义改造，其实也就继续的加强这个物资掌控在共产党手中，就老百姓的不要有任何生产资料，让你的口粮、你的吃饭必须要完全依赖共产党。这个时候的话，你就有点骨气的人就全部没了，因为你饭都没得吃如果一个人的话，连基本的生存的资料全部被剥夺的，到后期的所谓的那个人民公示运动，这些东西都是不停的控制你的生产资料，让它死的捏在那个共产党的手中。这时候的话，大家的命运就只能任由那个共产党就是随便想怎么折腾，你就只能跟着折腾。你现在目前在中国也是如此，包括包括你现在正在看我视频的一样的。如果你的想法，你有自己想法，你的想法只要跟共产党宣传的主流的，他现在目前想宣传的意见只要不一致，马上就抓你，敢发布马上就抓你，就这个样子。而且现在都已经加上高科技，都已经精准定位，就直接到你的家里面来。他需要的就是永远都这样大鸣大放，就是让你自由的去发言吧。然后第2年就说，哎呀，你这些人
接下来就是开始反右，就把你这扣上一个帽子，变成什么右派啊？这个然后就把所有的教授啊，这些有知识的知识分子、有反抗性的，通通打死掉哈。那太多了，他这那人都看晕了，这么多的运动，他基本上包括大跃进是吧？这些都是一群傻逼，他们根本就不学无术的人，那把一大堆那个铁，然后拿去那个铁里面烧成了废疙瘩，然后大家没饭吃，连饭碗都给你。锅呀，给你全部敲碎掉，你只能在那个集体一起吃饭。一起吃饭的话，那你的连吃饭啊，连独立的生存的机会都没有啊。那一起吃大锅饭，大锅饭掌控在谁的手中？肯定掌控在共产党那些干部的手中嘛，是吧？那你还敢反对他吗？是不是？一个人如果变成这样的话，已经活到连一顿口粮都要求着那个共产党的干部给你的话，那你还能活得下去吗？那后期10年的文化大革命呢，所害到的人就更加彻底了，基本上是把整个中国的整个脊梁都全部弄断掉了，是吧？也再也没有反抗的人，也没有思想，他基本上就直接把人家当成畜生一样的，这10年内整全部整没掉，包括到老毛结束以后，到后期的那个也是一样的，那个89运动的时候直接。坦克就开上车，对着那个手无寸铁的老百姓直接屠杀掉，对不对？为什么所有的一切其实，包括其实还发生过严打的话，也是就是一个小的事情。我们村当时都我记得印象中都有人就是那个时候的根本没有什么很大的事件，就直接被你枪毙掉了，有的被关到现在都不知道关了多少年了，到现在有的还没放出来，所以他。为什么共产党？我们首先要弄清楚，就是为什么共产党需要去养这个养这个城管这帮人的真实的原因，大家要弄清楚。不是说共产党不知道，你这莫名其妙去打人家这个社会上最底层的人，为了一碗饭吃，你动不动把人家东西踢掉、抢掉，然后的话见人就打，看到东西，看到这个土地块好的，就马上让城管掰过去，然后房东给你火烧掉，把你你人烧在火里死了就死了，马上过来铲车88平了就变成他的。大家根本不明白养城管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一定要弄清楚它背后的逻辑哈，不是说城管的用途其实很简单。早期的话为什么需要不停的发动运动？发动运动就是要你永远的内心的恐惧，要永远的恐惧。他这个为什么运动要自始终基本上一天到晚都在搞运动？运动就是要制造，因为它是一个恐怖组织国家，它需要让你永远的恐惧。只要你人停止了恐惧，你就不恐惧的时候，人就不好控制了，你就可以反抗它，你就有可能它政权就 hold 不住了。所以城管它其实在中国主要有。我现在看了一下，就是基本上可以总结它有3大功能啊，主要的3大功能。第一个，它其实也就是共产党政治运动的延续，而以前的政治运动需要靠这个隔三差五的运动，现在就是城管就在日常生活中就恐惧，人家不用管太多了，你只要见人你打肯定没罪，打完以后东西抢打，然后防止什么东西想烧就烧，想抓就抓，它这个东西常态化。另外一个，你看。他也是一个常备的打手，常备军一样的。因为如果你是军队，我这个手势比较刚好，那么这个辱骂这个城管共产党刚刚好啊，就是你刚刚好这个有的时候需要当你当一个打手的时候，他就是一个标准的打手，然后直接抢劫的时候可以那个名正言顺的直接去抢，而且它是常态化，记住它是伴随你的。现在连发动政治运动的机会都不需要了，直接因为城管过去的话，我过去瞬间就直接把你扒平掉，防止，是不是啊？你的老百姓他必须要贴近你的生活，分分秒秒就揍你，这就是为什么那个城管他必须养的城管，他就是其实养了一帮那个制造恐惧者的一个角色，就是永远都在创造恐惧了你才会服从。恐惧了，就是一个打手，一天到晚20小时就是拎着一根棍子随时揍你，你就有的人就不愿意接受，人就反抗，也许你反抗不过共产党，目前他的军队
你逃不过他的军政系统、警察系统。你如果反抗了，你最终还是被抓，还是入狱，还是关在牢里面，对不对？所以他这个东西，他在后主，他保护他这个，因为他共产党需要这种城管，知道吗？需要这种城管制造恐惧感哈，然后抢夺财产。还有一个就是耍流氓的常备军，也就是他其实监控着你的生活的方方面面，他随时要的话，他就是一个标准的打手。所以大家要认清这个形势。目前的话，也许就是开始开放给那个老百姓可以上街去摆摊了，可能城管的权力会慢慢被收掉一点点哈。现在好像我看网上有说，现在连城管都抗议了，是吧？就是城管也失业了，对不对？他都是发动底层斗底层，就这么简单。共产党的逻辑一直都是如此，让你这个都没饭吃，但是没饭吃，两个人都没饭吃，饭只有一碗，谁比谁狠的话，你就这一碗你抢走，反正总共两个人需要吃2碗饭，我只给你刚好1碗饭，你谁狠谁那碗饭就抢走，都是底层斗底层啊。城管本身也是最底层社会底层者，其实也就是共产党的一条狗，说难听点就是一条狗，但是他就让这狗你谁更很愿意帮共产党去咬人者，能保住他的权利的人，这碗饭就归你了，就这么简单。那现在之所以为什么要放开给大家给大家去摆摊去自谋生路的真正的原因，其实不是说忽然共产党良心发现了，不是这么回事。企业撤光了，我在视频里面早期视频一再告诉你，中国现在马上就要陷入彻底的那个生活马上就没有保障了，那个失业哈，那个还不起房贷的各种基础的生活已经 hold 不住了，已经生存的问题直接面临威胁了。这个时候你如果再不放开的话，可能共产党整个统治集团都再也 hold 不住了。因为中国人我跟你说过，没有别的理想，但是没饭吃的时候就会闹事。这个时候纯粹只是没办法出一种自救，让你开始自己救自己，有碗饭吃，不要走上去把共产党推翻的这条路。所以大家一定要弄清这个形势哈。那个李克强说过，前几天说过，好像是中国差不多有6亿的人口，月收入好像不到1000人民币，大家就知道这个中国目前的真实的状况就是如此啊。所以现在的话，随着这贸易战开打，再加上中国不停的耍流氓，现在又是打压香港又恐吓台湾，然后现在目前的话资金撤，现在中国基本上能撤走的香港的那个早期香港台湾是帮助中国其实是最大的。刚刚开始的时候，中国在改革开放之初，很多资金就那里投资过来的，还有这个日本啦、韩国啦，这个企业全撤光了。大家去看看美国企业，全部都基本上都撤光了。现在中国剩下的就是一地鸡毛了，现在就没有什么高科技企业撤光了。现在以前早期中国其实优势没啥优势，因为中国优势最多就是工作时间很累呗，就是赚点手工费、手工的那个体力活的钱。现在体力活的钱没了，如果再下去的话，没饭吃就会闹事，要不然就抢劫，要不然就杀人放火。中国人就这个样子，所以这个时候就放开了。所以这个时候放开就是让你别就是走投无路，走向极端，把共产党推翻掉。所以这个时候他放开给你，让你自己自救，自己去挖个地自己弄点东西，互相交换一下，不要饿死掉，仅此而已哈。所以大家要记住，大家的未来不是说那个光靠这些，不是靠人家的恩赐，不是靠共产党的恩赐，未来的命运要靠自己把握。现在目前城管现在这里开始放松了控制的话，至少对大家短期内如果生计有问题的话，那你去做点生意，让大家度过一点难关还是可以的。但是最终的结局其实要终结这个暴政才有未来，否则的话永远的命运都是在你稍微条件缓过气，稍微缓过来了，稍微有碗饭吃了，那么接下去又是永无止境的政治运动，永无止境的。反正的话，中国人的命运如果在共产党的控制之下，
只有做牛做马的命运，没有其他的命运。如果你要当人，你必须要起来反抗，必须要起来反抗，没有其他的路可走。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谢谢大家。